收下死罪。这是你送出的剑，一息不沾，果然不是凡品。以前有传闻说你是应天象而生的将星，皇上，不如你替我领兵吧。这数十万大军一旦掌握到你的手中，岂不是要从内部先乱了？属下担当不起此等要职。本王说你是上将军，你就是上将军。赢了什么算有？皇上有何吩咐？你在宫殿外面是怎么知道本王在叫你的？此生为王上之命侍从，纵使肝脑涂地，也难报君恩。本王逗你，你为何总是如此认真呢？想要对我天机出手，给他们点颜色看看。老臣夜观天象，有将星移位之兆。末将也亲率兵马调兵边境，你此去千万要小心，皇上对我难以完全的信。立即点兵，马上出发。是。你千万不要走出失望的事。兵分三路，十日之内拿下天书这一座城池。司命。天机国数十年来都是风调雨顺，只不过一年的光景就会变成这个样子。是属下无能，不能替王上分忧。本王便赐你兵马节制之权，末将定当身先士卒。岂为自个擅自领军追击？你这可是犯了死罪啊！是什么？还是天机的王？难道就保不住你一个人？恐怕连王上也保你不得。军情大事，岂是一个小小的巫师能够插嘴的？秦世凯，你不要欺人太甚！末将，你没事吧？小七，还从未离开本王身边这么久。为何离本王的面？属下只是王上的侍卫，这个晋级刚刚好。可是本王觉得小七会跟丢。本王从未想，你是天机的君王，小七不该在意墨将一个臣子的本事，不如离开吧。本王不会让你丢失。墨将从未怀疑过皇上，你的忠心本王知道。传本王谕令，着齐之卡副职，为我天机国上将军。只要小齐说出来，本王就信。本王最不爱听你说这些死死生生，就是想问问你还有没有什么想告诉本王。受了伤就不要等了。皇上您看，您此处都有皱纹了，我本一介仆人，既然承诺王，只要末将还活着，岂会不顾王上一走了之？若是我回报将军，务必守住边境防线。将军，将军，将军，末将自会保重，还请皇上不必挂心。皇上，皇上，金世成被破了。你说什么？金世成被南府攻下了。皇上，此次属下可是回不去。末将自出现那日起，就是一个极大的穷家。有意求你，我一城之人，那本来就应该是才能把你换回来。本王在王城等你凯旋归来，有你在，我就安心了。你现在是天机国的上将军，别再自称什么属下。臣心意如初。要不是我，说不定你已经被山上的猛兽给叼走了。你是谁呀？我吗？我姓齐。这林间湿气太重，我带你出去晒太阳。你胆才真大，山野之人胆子自然会大起。熟悉陌生的画面，唤醒封印的思念。注定什么样的你，其实蔓延的思绪，留下牵挂的日记。
到过我的脸，带我回到好友那一天。原来啊，爱是为了你存在，深藏在几世间，早在爱能醒来之前。原来时间走过的每一天，都只是期待着我和你相遇的起点。是谁借了却忘了还？原来时间是剪不断的缘，就这样遇见你，又继续未完的。